好的，大家好，我是杨老師。現在呢，我們正在進行的是 HSK 6級考前輔導課程。那這個課程呢，可以幫助大家複習和準備 HSK 6級考試。那現在呢，我們正在進行的是聽力的第一部分。在前邊呢，我們向大家介紹了聽力第一部分的題目是怎麼樣的，也介紹了一些基本的方法。那現在呢，我們要從文章的種類開始學習。我們在前面提到了，在 HSK 6級聽力的第一部分裡邊，一定會有一種文章叫做幽默故事。那一般來說呢，在15個題目裡面，有2到4個題目一定是一個幽默故事的題目。那我們既然能夠聽到2到4個幽默故事，就一定要先来了解一下幽默故事是什麼樣的。那我們來看一下，幽默故事一般来說是關於夫妻之間的、孩子与成人之间的、醫生與病人之間的、戀人之間的、司機與警察之間的，或者是老師和學生之間的一些小笑話啊。那我們前邊聽到過的啊，如果你聽了第一課，你一定還記得有一個警察和一個司機的故事。司機闖紅燈了，然後警察問他：“你沒看到紅燈嗎？”司機說：“我看到了。”那警察問他：“那你為什麼要闖紅燈啊？”司機說：“因為我沒看到你啊。”這樣的幽默的小故事。那當然，我們在上一次課裡邊呢，我們還做過一個題目，就是小王和愛人吵架了。小王跟愛人說：“你走吧，帶着你的東西走，別回來了。”然後呢，愛人拿出一個袋子說：“你進去，你是我的，所以我也要帶走啊。”這樣的一個很有意思的小故事。那這個是一種中國式的幽默小故事。一般來說呢，我們會看到的是A。就是因為我們裡面一般來說是有2個人或者是3個人，所以一定是 A 怎麼樣，然後 B 怎麼樣，然後最後的時候有一個笑點，特別是最後一句話會告訴你為什麼這個故事有意思啊。比如說我們在警察和司機的故事裡面，在最後一句，司機說：“因為我沒看到你呀。”那在小王和愛人的故事裡邊，我們聽到的是小王的愛人說：“你也是我的。”那這句話就告訴我們這個整個故事有意思的地方是什麼所以呢，這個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好，那一般來說呢，2個人或者3個人，他們一般來說是有對話的。A 說什麼 ，B 說什麼，然后 A 說什麼，然後 B 說什麼，最後有一個句子是告訴我們這個故事為什麼有意思。所以呢，同學們如果了解了這樣的結構，就非常容易去聽到這個故事真正的內容和意思是什麼。那我們現在呢，再來做一個練習。A 小女孩沒花錢。 B 西瓜1塊錢1斤。 C 小西瓜比大西瓜甜。 D 瓜農答應了小女孩的要求。所以看到 A、B、C、D 以後，同學們一定可以猜出來，這是一個幽默故事。在這個故事裡邊，有一個瓜農，他賣瓜。有一個小女孩，她想買瓜，所以問題就在於小女孩有沒有付錢，瓜多少錢1斤，小西瓜和大西瓜的區別是什麼，還有就是瓜農有沒有答應小女孩的要求。那我們要了解小女孩要求什麼，瓜農答應了沒有，然後呢，最後有一個笑點是什麼。那同學們要注意的是在這個笑話裡邊呢，最後的笑點呢，其實不是問題，但是呢，如果你不明白這個笑點，可能對你去做題目是有影響的。所以你在聽這個故事的時候，一定要听到最後，
一定要聽到這個笑點是什麼，為什麼這個故事有意思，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現在呢，我們來聽一下瓜農和小女孩的故事，我们要听一听到底发生了什么。好，现在开始第一题。一个小女孩站在田边問瓜農：“我想買西瓜，可我只有1塊錢。”瓜農說：“那我給你一個小西瓜。”小女孩說：“好吧，不過你先別摘下來，我過些時候再來取。”瓜農同意了。1個月後，小女孩捧走了一個大西瓜。好，那麼同學們有沒有選到答案呢？有沒有找到答案呢？好，我相信很多同學一定可以做出答案來啊，這個題目沒有那麼難。我們來看一下，答案是 D。這個故事是小女孩想買西瓜，她只有1塊錢。瓜農說：“我可以給你一個小西瓜。”小女孩說：“那現在我不摘，過一些時間以後我再摘。”瓜農同意了，所以瓜農答應了小女孩的要求。那為什麼這個故事有意思呢？1個月以後，小女孩來這個地方拿了一個大西瓜，然後走了。為什麼這個故事有意思呢？因為小女孩付了1塊錢，很少的錢，買了一個小西瓜。但是1個月以後，小西瓜長大了，長成了大西瓜。所以其實小女孩花了1塊錢買了一個大西瓜，因為瓜農答應了，你可以等一段時間再來拿你的西瓜。所以呢，這個應該要選擇 D。好，那這個有意思的地方就是最後一句，1個月以後，小女孩捧走了一個大西瓜。但是實際上，她問的並不是這個笑點是什麼，她問的是這個小女孩到底有沒有買西瓜，她花了多少錢，然後瓜農有沒有答應小女孩的要求是這樣的問題。但是這個笑點，如果同學們可以明白的話，對大家做題一定是有幫助的。好，那這是一個題目同學們呢，相信應該能夠做出來。那現在呢，我們再來做幾個題目，來一起學習一下，練習一下。那在這裡呢，我們向大家提醒注意注意最後一句笑點在最後一句，一定要聽清楚為什麼這個故事有意思。那當然了，他考試的時候呢，考的不一定是這個笑點是什麼，為什麼這個故事有意思，他不一定要考這個他可能考的是一些細節一些這個比如說小女孩花了多少錢呀，這個小女孩買了大西瓜還是小西瓜呀他可能會問這樣的細節的問題。這個故事的過程當中發生的所有的事情都可能會成為這個問題。當然要考的是言外之意就是比如說，如果他問你這個司機為什麼闖紅燈？司機因為沒有看到警察，所以才闖紅燈。所以這就是言外之意，就是這個笑點在哪裡。那這個部分呢，往往對於同學們來說是有一點點困難的，所以大家一定要多多的去看中國的笑話多多的去聽HSK 6級的問題，你聽得多了以後，自然會習慣中國人是怎麼講笑話的，中國人的幽默故事到底是怎麼樣的這個是非常重要的。那我們現在呢，來看一下這個題目，來看 A， 房租要漲了， B， 他們倆剛搬家， C， 女的想買新家具，D， 男的想貸款買房。所以在這裡我們可以猜出來，這個故事是關於男的和女的，他們2個人要不然就是男朋友女朋友，是情侶的關係，要不然就是夫妻的關係，總之有一個是那麼
這裡邊呢提到了房租、搬家、新家具和買房子，所以呢这个故事一定是關於他們和房子的故事。他們是要買房子呢，還是要買家具呢？還是想搬家，還是房租要漲了呢？那這個就是你要去聽的最重要的內容。當然，這個也是一個非常幽默的故事哇！我們來聽一下為什麼這個故事有意思。好，我們一起聽一下。現在開始第一題。一對情侶在聊天，女朋友可憐兮兮地問道：“我們為什麼不能住貴一點的房子呢？”男的說：“我們馬上就要住貴房子了，房東今天早上說了，明天起我們的房租就漲了。”好，那麼我們聽到了這個故事，對嗎？聽得非常清楚，所以答案應該要選擇什麼呢？這個問題特別簡單。那最後一句是最重要的，對嗎？那 A 女朋友說：“我們為什麼不能住貴一點的房子呢？” B 男朋友說：“我們馬上就住貴房子了，因為房東跟我說，明天起房租就要漲了。”所以呢，答案應該要選擇 A。那同學們有沒有發現這個故事是 A 加 B 然後加笑點這樣的非常典型的幽默故事？那這樣的故事對我們來說還難嗎？並不難，對嗎？這個非常簡單所以如果你了解了這個故事大概會怎麼說，那對於你來說這個聽的時候，即使有聽不懂的詞也沒關係。比如說呢，我們在聽這個故事的時候，聽到了女朋友可憐兮兮地說，那可憐兮兮對於你來說這個詞重要嗎？可憐兮兮我不知道是什麼意思，但是沒關係，這個不重要，因為女朋友說我們為什麼不能換貴一點的房子呢？這個句子對你來說是非常簡單的，所以你只要聽懂了這個部分就夠了。特別是你要聽懂男的說我們馬上就能住貴的房子了，房東今天早上說了，明天起我們的房租就漲了，這句話是最重要的內容，它特別簡單，只要你聽懂這句話就夠了，對嗎？所以呢，大家不要在聽到文章的時候有個詞不知道馬上就很緊張。你要知道呢， HSK 6級考試的內容對於HSK 6級的學生來說，其實並不是那麼難，它主要是想讓你能夠有這種能力，這種能力就是有一個詞，有幾個詞我不知道，但是我能夠聽懂最重要的信息，我能夠做題，這樣就夠了。好，這是我們的這個幽默故事。那現在呢，我們繼續來做一些練習。好。這個題目我們來先看 A、B、C、D。A. 媽媽覺得抱歉。B. 醫生讓小明跳繩。C. 醫生不能馬上趕到。D. 小明應該喝礦泉水。所以呢，在這裡我們可以看到出現了3個人，所以故事裡邊應該有3個人：媽媽、小明和醫生。那小明當然是媽媽的兒子，所以可能小明有一個什麼問題，媽媽帶小明看大夫，或者是因為這裡面有醫生不能馬上到，所以可能是媽媽給醫生打電話，所以然後呢，醫生給出了一些建議。當然具體是什麼問題、什麼建議我們不太清楚，所以呢，我們要去聽，在這個故事裡邊，小明的問題是什麼？大夫給的建議是什麼？為什麼給這個建議所以我們一起呢來聽一下。5. 小明不小心吞下一小塊肥皂，媽媽打電話給醫生，醫生說我要半小時後才能趕過去。媽媽說你來之前我該做什麼？醫生說給他喝杯水，
然後讓他跳一跳，這樣你就可以讓他用嘴巴吹泡泡消磨時間了。好，那这个医生呢是一個非常幽默的人，所以同學們有沒有把答案選擇出來呢？他問的不是最後一句不是最後一句，最後一句是笑點，是為什麼這個故事有意思。他問的不是最後一句的這個問題。我們看一下答案，應該要選擇 C， 因為醫生說了我要半個小時後才能趕過去，所以半個小時以後才能過去，意思是不能馬上到。那現在老師要問大家了，小明的問題到底是什麼？小明怎麼了？他吞下了一塊肥皂，所以一塊肥皂在他的肚子裡邊。然後呢，媽媽給醫生打電話，醫生說我半個小時後才能趕過去，所以他說醫生不能馬上到。然後媽媽問，那我在你來以前我應該做什麼呢？那醫生的回答是非常有意思的。醫生說你讓他喝一杯水，然後跳一跳，這樣的話呢，他就可以從嘴巴裡邊吹泡泡了他可以用這樣的方法來消磨時間 kill time 就是打發時間。那可能有的同學並沒有聽懂什麼叫做消磨時間，但是大家應該能夠把這個問題做出來我們應該能夠聽懂小明吞了肥皂，醫生半個小時以後過來，醫生的建議是喝一杯水，跳一跳，可以吹泡泡。那這個部分的內容同學們一定是可以聽懂的。那如果你聽懂了這部分內容的話，答案你當然能夠選擇出來。那大家也會發現，那故事的結構，故事的 structure 確實是小明怎麼了？媽媽打電話問他然後醫生說，媽媽說，醫生說，最後是有意思的內容，就是笑點是什麼？這個是非常的典型的一個 A 加 B 加笑點這樣的一個結構。那同學們已經了解了，就會覺得這個故事其實並沒有那麼難，對不對？好，我們現在呢再來看一個練習。那這個練習裡邊，我們來看一下 A， 軍官和藹可親， B， 軍官非常固執， C， 士兵的槍法很準， D， 軍官沒有打中目標。那麼看了 A、B、C、D 以後，同學們一定可以知道，這是一個故事，有意思的故事，是軍官和士兵的故事。那麼軍官是一個什麼樣的軍官呢？他很和藹嗎？他很固執嗎？他沒有打中目標嗎？那士兵怎麼樣？士兵的槍法怎麼樣？那我們知道呢，軍官是領導，士兵應該可能是新來的，所以他們在打槍那打中目標還是沒有打中目標？那槍法很準還是不太準？這個是我們需要去聽的內容，所以我們會聽到士兵怎麼樣，軍官怎麼樣，然後士兵怎麼樣，然後軍官怎麼樣，這樣的一個小故事。那我們來聽一下這個故事到底是怎麼樣的。同學們呢，也去在聽的過程當中，我相信很快就能夠把答案選擇出來。好，11在實彈射擊訓練中，有個士兵連發幾槍都沒打中目標，軍官怒氣沖沖地奪過士兵的槍，嚴厲地說：“笨蛋，你瞧我的！”他瞄準射擊，可子彈也沒打中目標。他很生氣地轉身向士兵說：“瞧，你就是這樣打槍的。”好，那讀得非常快，但是我們聽到了士兵、軍官開槍打中目標，沒有打中目標這樣的內容，所以，那士兵的槍法準嗎？不準，對嗎？那軍官的槍法怎麼樣？好，我們來看一下，他瞄準射擊，
可子彈也沒打中目標啊，所以答案應該要選擇 D。那我們在這裡面只是聽到了軍官很生氣，所以他生氣，所以和矮和固執啊跟生氣都沒有太大的關係，所以這一 A 和 B 肯定是不對的。那我們就來看 C 和 D 哪一個對呢？我們聽到了軍官也沒有打中目標，但是最有意思的是，軍官跟士兵說：“瞧，你剛才就是這麼打槍的啊！”軍官沒有打中目標，但是呢，他給了一個借口，這個借口就是你剛才就是這樣打的啊。那麼這個故事是非常有意思的一個小故事。我不知道同學們有沒有听懂這個故事為什麼有意思，但是我相信呢，同學們可以在聽的過程当中把這個答案選擇出來啊。當然了，這個速度確實是有點太快了，所以可能很多同學沒有來得及反應。但是同學們，你可以想一想，如果你沒有先看 ABCD 直接聽的話，你更会覺得這個故事特別難，完全沒有聽懂他要說什麼。但是如果你先看了 ABCD， 雖然讀得非常快，但是你還是可以找到你要的這個信息，那就是他瞄準射擊，子彈也沒有打中目標，那軍官沒有打中目標，這個我們就可以選擇出來了。好，這是這個問題。那現在呢，我們再做最後一個練習。A， 村長身體不太好。B， 村長在諷刺老人。C， 村長今年99歲了。D， 村長給老人來賀喜。我們看到 A、B、C、D 4個選項，同學們你來猜是什麼故事？當然是一個村長和一個老人的故事。那這裡邊提到了身體、99歲和賀喜，所以呢，村長和老人裡邊啊，應該有一個人是99歲的啊。那麼關於這個99歲呢，應該會有一個什麼大的晚會呀什麼的，因為要慶祝一下，所以應該有賀喜這樣的事情。那我們要聽的就是誰99歲，誰來賀喜啊？到底身體好不好？那這個村長的話是諷刺老人，還是真的在讚美老人？那我們要去注意聽了。好，那我們聽一聽村長和老人的故事到底是怎麼樣的。15，小村莊裡，人們在為一位99歲的老人慶賀生日。村長高興地向老人道喜：“祝賀您！我希望明年能給您慶賀100歲大壽。”老人認真地打量了村長一番，然後說：“為什麼不行呢？你身體看上去很結實。”好，那同學們聽完了以後，我相信可以選擇出答案來。那首先我們可以試一試排除的方法。村長身體不太好，有嗎？因為老人看了看村長，說：“哎，你的身體很結實。”所以這個是不對的。村長在諷刺老人，村長說：“希望我明年還能來給你祝壽100歲的生日。”沒有在諷刺呀。C， 村長今年99歲了，不是村長99歲，而是老人99歲。村長給老人來賀喜，祝賀您啊！希望明年我可以来給您過100歲的生日。好，所以呢，這個故事裡邊啊，我們答案呢，當然應該要選擇 D 啊。村長高興地向老人道喜，祝賀您！我希望明年能給您慶賀100歲大壽。那這個答案應該要選擇 D。那最後的這句話是我們的笑點，我不知道同學們有沒有聽明白。村長跟老人說，希望明年能給您過100歲的生日。那老人說，為什麼不行呢？你看上去身體很結實。所以这個老人他的話是非常有意思的。
他說，他跟村長說，你不用担心，你的身体很好，你明年一定可以来给我過生日啊。所以老人不是担心自己身体不好，到不了100岁，而是担心村長身體不好，明年可能村长已经死了啊。所以他是这样的，很有意思的一个小故事。那我希望呢，同学们呢听懂了这个故事为什么有意思。当然，最重要的是，我希望同学们能夠做對這個問題。那這個呢，就是我們的幽默故事啊，幽默故事。那在後邊呢，我們會介紹議論文啊，就是表示觀點的。那我們下一次上課的時候，會向大家來認真的介紹一下。那我們現在來看一下，我們在這個課程裡面呢，做了大概是5個練習。那這5個練習全部都是幽默故事。我們在前一節課也做了2個練習。那大家一定會發現幽默故事的特點是什麼？那就是一般來說是2個人或者是3個人之間發生的一個小故事。那這個小故事呢，最後一句話會告訴你為什麼有意思啊。那麼一般來說 A 怎麼樣，然後 B 怎麼樣，他們說什麼，然後再說什麼，說什麼再說什麼，最後是這個故事有意思的地方。那在 ABCD 裡邊呢，一般來說呢，他問的有的時候並不是這個故事為什麼有意思，他問的是 A 說什麼 B 說什麼的這個過程當中的一些小的 detail 小的細節。那我相信同學們在看到 ABCD 的時候可以猜出來這是幽默故事，然後看到 ABCD 的細節以後，在聽的過程當中你認真的去聽有沒有這樣的事情啊，那你一定可以聽到正確的答案。好的，這是我們的第一種故事第一種文章，那叫做幽默故事。我們之後會介紹觀點，我們也會介紹說明文。那我們現在呢，先來休息一下，之後再繼續。